朋友们，现在立刻马上抛弃你们脑袋里所有传统的避险逻辑。此时此刻，一场足以让全球富豪资产一夜清零的系统性海啸，根本不是从大家每天盯着看的中东炮火开始的，也不是从纽约华尔街那些穿着阿玛尼西装的交易室开始的，而是起源于东京债市那几根看似枯燥无味却足以致命的殖利率 K 线。就在最近，日本10年期国债殖利率悍然撕裂了 2.8% 的铁幕，直接狂飙到29年来的最高水准。同时，美国3月份的外资美债持仓出现了高位大崩塌，中国更是被爆出爆砍了410亿美元的美债，直接跌到了2008年金融海啸以来的最低点。全球债市现在根本不是在调整，而是在经历一场惨绝人寰的投降式抛售，大家都在疯狂抓交替。然后你看看我们最关心的黄金，上周冲到了4773，没有站稳，反而疯狂砸盘，几天内直接下杀到4500美元关口，昨天差点破底。美元指数却在通膨预期的刺激下强势反弹到 99.50 附近，美股更是在史诗级高位突然刹车，让辉达、台积电等一众 AI 股反转向下。今天这期影片，我带你直接掀翻华尔街的底牌，彻底拆解这场跨国金融绞杀局。说实话，看懂这些不会让你明天马上买豪宅，但至少能保证你在这波大崩盘里不会沦为被主力无情收割的韭菜，甚至还能捡到便宜的黄金尸体。我们直接进入最硬核的拆解。先把视角拉伸一下，看看现在这个千疮百孔的全球信用体系，现在全球债市根本不是在单纯的波动，而是在发生恐怖的共振。你看，布兰特原油在战火的催化下悍然飙破了110美元大关，这就像是直接在全世界的通膨炸弹上倒了一桶汽油。结果就是美国、英国、德国还有日本的长期国债殖利率像吃了无敌星一样同步暴力拉升。我用最接地气的逻辑帮大家瓦解一下防御心理。很多刚进市场的小白会觉得，哎呀，国债殖利率暴涨，那不就是几个基点的数字游戏吗？跟我月薪5万有什么关系？大错特错，国债殖利率是全球借钱成本的地心引力。当这个引力突然翻倍的时候，所有的股票、黄金、你家巷口那间老公寓，甚至是你手里的护国神山台积电，全都要面临一场高空无伞坠落的极限测试。今天我要给大家提出一个很少有人深挖过的新视角，这场日债风暴绝对不仅仅停留在亚洲内部。大家要知道，日本可是全球最大的海外债主啊，他自家后院起火，才是真正引爆美国40兆巨额债务危机，彻底撕裂美元法币信用的第一张多米诺骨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我绝对不跟你卖弄那些让人想睡觉的高深经济学术语，我只用最硬核的即时数据，配上我这张吃过市场无数闷亏的嘴，为你穿透市场迷雾，手把手帮你建立家庭资产的终极安全防御护城河。我们继续来说这场风暴的源头，日本国债市场到底发生了什么鬼故事？核心要点就一句话，日本政府正在进行一场财政自杀式的追加，配上输入性通膨，直接促成了连环双杀。刚才说到，日本10年期国债殖利率飙升到 2.8%， 创下29年以来新高，而30年期国债殖利率更是悍然突破了 4% 的生死线，这是有记录以来最高水平。29年前，很多朋友可能都还在包尿布，那时候的日本经历了什么？那可是泡沫经济破灭后最痛苦的深渊期。要理解日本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我们必须用降维打击的方式，把时间拨回40年前的广场协议。当年美国逼迫日元升值，日本为了逃避痛苦的结构转型，选择了疯狂印钞降息来吹泡泡。结果1990年泡沫破灭，迎来了失落的30年。这30年里，日本社会形成了一个极其畸形的双轨模式。国内利率死死压在0，甚至是负数，政府靠着疯狂发行国债借钱，日本央行再印钞票买单，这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国家级庞氏骗局。到了现在，日本政府的总债务达到了创历史新高的1342兆日元，这个数字大到我计算机都按不出来。这场风暴的第一个导火索就是现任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财政豪赌。大家都知道，因为中东冲突，原油价格飙破110美元，日本是个资源贫乏的岛国，油价一涨，国内直接炸锅。高市早苗为了安抚民怨，竟然准备强行编制巨额的追加预算，这是在干嘛？这是在拿国家的信用卡去刷爆，换取政治筹码啊！市场一看到日本政府这个动作，瞬间陷入了极度恐慌。大家都在想，天哪，日本政府这是打算无限发债了吗？
于是整个债市爆发了史诗级的投降式抛售，大家都像台风天晚上去全联抢最后一碗泡面一样，疯狂把手里的日本国债往外丢，生怕跑慢了1秒就成了最后的接盘侠。第二个导火索是日本央行控制力的彻底失效，日本的核心通膨预期已经失控飙升到了 2.15%。 你可能觉得 2.15% 听起来还好啊，但你要知道日本可是通缩了整整30年的国家，这对他们来说就像是常年冬眠的北极熊突然被丢到垦丁大街上一样崩溃。市场现在根本不再相信日本央行有能力在不升息的情况下压制通膨。配上最新的时效数据来看，日元汇率在158对1美元的关口苦苦挣扎，这还是4月份最后一天日本大力干预后的结果，不然早喷破160了。这说明什么？说明日本正在遭遇教科书级别的汇债双杀，国债跌烂了，货币也变成了渣，连日本的渡边太太们都快受不了了。那日本这把火是怎么烧到美国去的？这就是我们要讲的第二幕，跨洋传导日债风暴是如何点燃美债这颗超级核弹的。这里面的核心要点就是全球第一大债主即将展开的资本大回流。大家想想看，日本长期以来都是美国最大的海外债主，他们手里握着将近 1.2 兆美元的美债。为什么日本以前那么爱买美债？因为他们国内几乎是零利率啊，把钱放在国内就是等死，所以日本的那些大型金融机构只能把钱大把大把的搬到美国去赚利息。但是现在情况完全变了，当日本本土的国债殖利率飙升，而且日元贬值，导致他们如果要把赚到的美元换回日元，那个汇率对冲成本简直贵到发疯。这时候这些日本金融巨头唯一的理性选择是什么？当然是抛售美债，班师回朝啊。这就好比你把钱借给一个远房亲戚赚利息，结果你家突然失火了，需要现金救命，你第一件事是不是赶快去把借出去的钱讨回来？美国财政部最新发布的3月数据简直是铁证如山，外资在单月内从历史高点疯狂大砍了1384亿美元的美债，其中日本带头减持了477亿美元，而且更恐怖的是，连中国也同步大砍了410亿美元。这说明全球央行作为各国的官方国家队，正在集体跳船，疯狂逃离美债市场。这对美国会造成什么毁灭性的后果？第一，美债价格直接崩盘，10年期美债殖利率被动飙升，直接逼入 4.6% 以上的绞杀区间。第二，美国政府现在背负着将近40兆美元的总债务，殖利率一飙升，他们每年要付的利息就是一个天文数字。第三，最致命的，美债一直以来都是全球资产定价之锚，现在这个锚彻底动摇了，意味着全球金融资产的估值都面临着一场极度痛苦的重置。接下来我们进入第3幕，致命的双矢量博弈。在这场风暴中，美元与黄金即将展开一场生死对决，这绝对不是简单的非黑即白，市场的传导是多维度的动态博弈。第一条路径是底层的长线多头逻辑套息交易的终结与法币主权信用的破裂。以前全世界的资本最喜欢玩日元套息交易，简单来说就是去日本银行借几乎免息的日元换成美元买高息美债。这就像你用超低利率办了新青安贷款，然后把房子租出去收高额租金一样爽。但现在日债殖利率上升，这个套息交易宣告死亡，全球资本被迫卖出美元资产，买回日元平仓，这就对美元构成了一个长期的抛压。更宏大的叙事是，当全球央行对以美元为核心的法币体系彻底失去信心，去美元化战略变得不可逆转，黄金作为终极避险资产将迎来长线史诗级的大利好。但是先别急着 all in 黄金，我们要看到同时存在的风险，那就是短期流动性绞杀。这里有一个巨大的反转刺客，那就是美国自身的通膨、黑天鹅以及华盛顿的政治博弈。大家别忘了，川普主导的各种关税、产业以及对外政策，加上美国4月份的 CPI 同比狂飙到了 3.8%， 直接把通膨预期打满。这时候新债王 Jeffrey Gundlach 发出了绝望的警告，美联准会今年内降息已经是天方夜谭。更关键的是，新任的美联准会主席凯文华许 Kevin Walsh 这位著名的超级鹰派大佬，面对这种通膨根本不可能手软。在这种极端顽固的通膨和鹰派政策的双重挤压下，美元指数可能被强行推向高位。当美元强势到这种地步，市场会发生什么？这就是最血腥的绞杀。在短期内，因为极度的高利率，市场会陷入现金为王的疯狂状态。这叫什么？这叫流动性挤兑。
当机构缺钱缺到发疯，面临券商追缴保证金 margin call 的时候，他们根本不管黄金长线多有价值，他们只会砸盘卖掉手里流动性最好、最容易变现的黄金来换取美元救命。这就是为什么黄金在长线看涨的同时，短期有跌破4500美元跳水危险。这时候你去抄底，根本就是在接天上掉下来的飞刀，手都会被砍断。所以在现在这种极端的市场里，你有没有曾经因为不信邪硬凹单，结果被市场狠狠教训过的经验？吃过大笋的朋友，请在留言区写下曾经的韭菜报道，让大家互相取暖一下，顺便警惕自己绝对不能重蹈覆辙。接下来我们聊点技术面分析。目前黄金暂时撑住了4500这个关键心理关口，这里也是5月初的震荡低点，所以昨天出现了反弹修正行情。但是多头不能大意，因为在上方4600以及4650等压力位存在较强抛售压力，一旦受阻回落，随时可能再次尝试跌破4500，而一旦成功下破，就可能跌向下一个关键支撑位4350，这里是200日均线和通道中线的结合位置。总之，黄金短线前景仍不乐观，除非能出现收复4700的情况。聊完技术面，我们进入实操讨论环节。在这场全球收割局中，我们到底该如何自救？我的核心观点是，你必须用冷血的纪律来对抗极端的波动，而且要严格区分你是实体长线还是杠杆短线。对于手里握着实体黄金、金条、金币的长线抗通膨派，你必须要有极强的心理素质。你要明白，现在短期的价格跳水只是华尔街机构纸面财富的重组，它根本没有破坏黄金对抗40兆美债危机的终极防御价值，严禁你在这种流动性恐慌的阶段性底部去恐慌性割肉抛售。如果你想摊平之前买在高位的成本，必须执行成本平均法，定期定额分批建仓，给自己留下足够的安全边际。那如果你是玩现货保证金期货带有杠杆的投机派呢？朋友们，现在的盘面根本不是什么牛市或熊市，它就是一个堪比绞肉机的猴市，专门杀那些没有纪律的赌徒。我给你们定下3条铁律。第一，残忍砍掉杠杆。你平时可能习惯用高杠杆在里面冲浪，但在现在这种波动率下，一个微小的反抽就能让你直接穿仓。强烈建议，现在的实际交易杠杆绝对不准超过10倍。第二，严苛的仓位控制，收起你那种想要一把梭哈单车变摩托的赌徒心态，你的总持仓永远不准超过你账户总权益的30%。第三，无条件硬性停损，立刻戒掉你们死扛越跌越买的散户坏习惯，短线停损卡死在2%以内，只要触发警报，立刻挥刀斩仓，连犹豫0.1秒都不行。绝对不准往 margin call 的无底洞里追加保证金，停损出局不可耻，活下来你才有在低点捡便宜尸体的本钱。这场发端于东京、共振于华尔街、激化于中东的完美风暴，其实才刚刚拉开序幕。短期的流动性错杀不过是历史长河里的一朵小浪花。当潮水退去，当美元体系的裂痕再也无法修补的时候，黄金真正的史诗级主升浪才会到来。荧幕前的各位，面对现在在4500美元边缘摇摇欲坠的黄金盘面，你现在是打算死扛到底，还是已经忍痛挥刀割肉了？或者你正准备磨刀霍霍，等待更低的位置进场抄底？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真实操作，我们一起在接下来的金融乱世中拨开迷雾，守护好自己的钱包。